车开了，请站稳扶好。下一站，中山大道地铁六渡桥站。下车的乘客请准备。中山大道民意四路-六渡桥运行视频。距离原客户车站是1927年到1929年之间，因为汉口市政府所在的市府路。今民主街以西206西四路，1946年分县以后，该路也是江汉区与桥口区的分界线。附近的多福路是汉正街批发市场的核心地带。The bus is starting. Please hold on to the handle. 六渡桥 Metro Station, 中山 Avenue. Passengers getting off, please get ready.